杨过与小龙女23年后在同框，画面依然美好。3月22日，李若彤发出微博，晒出她与古天乐的合影。姑姑李若彤慨叹：“23年了，感觉……奥尿，感觉好像才不多久前的事。”16年后在飞机上的疑虑，7年后昨晚晚餐台又在遇上，下次会是多少年呢？姑姑与孤儿见面如此之少，令人感叹。想想人世飘摇，各奔一方，却也理解。1995年，一部《神雕侠侣》红遍大江南北。古天乐演的杨过和李若彤演的小龙女获得了众多观众的肯定。如今孤儿黑了，姑姑不复当年神采，但两位仙女同框还是轻易将网友拉回童年。一波回忆杀又起来，那时的过，那时的姑父，那个绮丽的武侠爱情故事，如今的画面依然美好。孤儿会变黑，姑姑会变老，我们也在成长，但那番情感时间隔不断。记得那首主题曲《归去来》啊，拥起落落余晖任你采摘啊，留住刹那永远为你开。